嗨，大家好呀，这里是辛巴的漫舞时光。今天给大家演示的这个房子呢是第9个了。这个小房子画完呢，我就凑够9宫格了。画完这个以后呢，我的钢笔水彩小房子系列就结束了。那么我们今天的话题呢是总结与进步。总结呢是在学习当中很必要的，像我们以前在学校学习的时候会时不时的做总结做笔记，对吧？那么学画画也是一样的。我就拿着9个小房子来举例。好，关于画材呢，就是画这个小房子用的笔呀、墨水呀、纸呀的介绍，在第1集里面就已经很详细的介绍了，需要了解的同学可以翻回去看一下。好，我呢今天做了一下总结吧，就是因为这个主题呢比较单一，就是小房子，然后呢充其量呢加了一些周围的装饰，周遭的环境。所以呢在画完了以后，其实每一幅画在画完了以后呢，我都会去一直看它，一直观察它，并且去找出有问题的地方，或者我认为可以改进的地方，不理想的地方。所以呢今天的总结呢其实也是很顺的，因为我之前呢每天都会在翻看我自己的作品。就比如说这个，就是这9个房子呢，这幅画是我自己个人非常满意的，就是最满意的。所以呢，我就给自己加了一个评语 good。其他的房子呢，像这个房子呢就不是很满意，这个是9个小房子里面唯一一个西式的小屋。这个小屋因为它的边边角角呢都非常整洁，可能我也没有暂时没有找到更好的表达方式，所以呢我个人感觉这个房子呢我是总觉得有点缺点什么的，但是目前呢还没有找到更好的表达方式，就是以现在的呈现效果来看还可以，只是我心里觉得应该还有再多一点的多一点的创作进去。然后所以我就给我的每一幅画呢都写了这个总结了。就比如说第1个小房子，其实我自己也很满意，然后就给自己写了一个 good。 这里面大概有2个到3个房子是我个人比较满意的。除了刚才那个呢，这个就是很满意，这个在整体颜色的设置上我也很满意，布局上以及就是在构图上还有构图的比例上面我都很满意。后面的房子呢，像这样的房子呢，其实画的就有一点大了。倒不是说这个有多大，就是是相对而言嘛，因为毕竟我是16开的纸，所以呢相对而言这个布局呢我个人就比较满意了。这是第1个房子，然后我也写了一些就是可以修改的意见，就是比如说这个灌木丛和这个房屋的交接处呢，我认为这里呢其实还可以再处理的细致一点。再比如说这个房子的这边的交接处也可以再处理一下，就是我会自己给自己写下一些总结不足还有可以改善的地方，就是希望以后如果再遇到类似的情况的话，可以比现在的表现会更好一些。看第二个房子呢，我不是很满意的地方呢，就是在于线条的表现，我认为还可以再好一些，所以我自己也会写一下这个。像其他的，像第1幅和第2幅的那个植物，就是在环境这个植物方面的表现呢，我都还满意，就是在色彩上我感觉也还不错。这幅画其实这棵树呢我还算满意吧，然后这个石头也可以，草地也可以，但是这个草丛还有这个整个这个房屋的颜色设定呢，我认为还是可以再进一步改善的。好，这幅我觉得还蛮满意的，就是有的时候我会就是暂时想不出来哪里会有一点问题，
但是就是这个属于就是中上满意的吧，没有第一个那么满意程度那么高了。这个就是目前是没有看到任何有改进的问题，就是目前对我来说是一幅100%满意的画。当然这种情况很少了，就像这次我画了9幅画，也就这么1幅画或者是2幅画，就这幅画和第一张和第一幅我感觉比较满意的，所以就是出现满意的这个几率呢不算很高了，有10%到20%之间吧。好，这个刚才说过了啊，这个茅草屋呢，在总体上呢，我也没有找出太大的问题，然后也给自己写了一个 good，然后就是在这个草屋的这个房顶啊，这个屋顶不是都是这个草吗？在这个草的刻画和上色的技法上，我认为以后还会有更多的尝试，所以呢，我给自己写了一下，以后再遇到这样的情况呢，我会尝试其他的方式去表现这个房顶。好，这个整个构图呢，就是有点大了。我看一下，对，整个构图有点大了，所以，哎呀，所以我自己呢，其实不是很满意的。我再写一下构图我还没有写下来。我写的就是在构图上有点大了，所以之后呢，就你现在学会总结了以后呢，之后再遇到这种情况，你就会脑子里就会有印象，或者是会有提示自己在构图上要注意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比如说要类似的情况下，那么在构图的设置上呢就要小心一点。而且这个呢，在原图的话，其实这棵树比较茂盛，就因为这构图有点大了，纸是有限的嘛，所以就是这棵树呢，其实如果再大一点呢，可能会效果更好一些，房子再小一点这样。好，这个是第9章了。这个第9章呢，我也给自己写了2点可改善的意见，但目前看来还算好了。这个构图，还是觉得就是画幅有点小。这个就是以前呢，老师告诉我们在画画的时候呢，就是比如说有的老师会告诉你要先画大的，然后慢慢缩小；有的老师告诉你先画小的，然后你自然就会慢慢放大。我比较倾向于第2种说法。我自己也觉得，就是你在就是刚开始画小一点的，因为是学习技法以及熟悉嘛。我是比较崇尚那种循序渐进，一步一步上台阶的这种学习方法的。所以刚开始小一点，然后你的画面会简单一点，在自己的可控范围内，然后一点一点增加你的画面的安排，画面的构图以及是画面的元素要素就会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复杂。这时候呢，你的画面就会要求越来越大。像比如说我今天画这幅，我就感觉到，我可以再换更大的纸了。所以同学们在学的时候，以及我在，就比如说我的风景课里面，我也会经常给同学们建议，不要一下就画那么大，一下画那么大很容易就是泄气，就是很容易在最开始就泄气了，这样就很糟糕。因为其实绘画是一个积累的过程，对我们来说，对初学者来说，最重要的是持续不断的去学习和练习，这样的进步才能够持之以恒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就是这种。像比如说再下来再去创作的话，可能就会是2个房子，或者是一群房子，或者是街道啊、街景呀、村庄的道路呀什么的，就不单是一个房子的创作了。这也是一个学习的过程，仅供同学们参考吧。好，下面就看这幅画的演示。好，我们先画线稿。线稿就不用说了嘛，每次视频都说我是怎么画的。如果在画线稿的时候形准把握不准，或者是
总是画的不够满意，觉得不太好看的话，可以来跟我学习画线稿。因为这个线稿呢，不是说一下就完了，而且，如果教学的话也比较难，因为它牵扯到很多训练的方法，需要付出比较多的时间去训练它。所以在我的课程里呢，我会提供非常丰富的训练方法。在构图上呢，我是基本上遵循了原图的，大家可以看出来。在房屋的背景画了树，当然没有全画满了，不像原图那样是一片森林，没有画成那样了。然后前景的灌木丛呢也保留了。然后呢，房屋周边的一些杂物呢就没有画，因为图太小了嘛，就不好刻画那么细致的东西了。在画的时候呢，要注意就是房屋的正面，就是朝向我们的这一面是亮面，然后呢旁边呢是暗面，所以在画的时候要注意明暗。这个明暗的概念呢都是就是牵扯到素描了。之前也说过，有很多同学问我到底要不要学素描，学素描到底有没有用，有没有那么重要。就是我的回答呢，就是看你个人觉得，看你个人画什么了。有的画呢跟素描关系不太大，有的画呢就跟素描的关系比较大。像钢笔淡彩这块呢，很多同学都想去学。实际上我个人认为钢笔淡彩，或者是我自己称它为钢笔水彩，我个人认为是一个看上去简单，实际上它牵扯到的基本功蛮多的。就比如说线稿，除非就是你画特别简单的那种线，比如说扁平化的那种线稿，好像就是还好一些。要稍微就是有一点对空间呀、对明暗呀、对立体感有一点表达的那种线稿的话，你就很难不去涉及到素描速写的功底。所以这个就就是还是看画的什么内容吧，这个。然后在画的时候呢，如果像今天这个呢，就元素多一些。比如说以前都是一棵树，今天呢就画了很多棵树，还有2块灌木丛，所以稍微复杂一点。那么在画的时候呢，就要分清楚主次啦、冷暖啦，这样的对比度提上来，你的画面的视觉冲击力呢就会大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次再见吧。